民众拍下座位区旁边一男一女都没戴口罩，大声交谈，边讲还边咳嗽。被拍的地点就在南投清境农场青青草原南票口商圈，这里的摊商围成么字形，正中间座位区都有用隔板，让民众可以符合防疫规范坐下来休息用餐。但台湾出现了 Delta 群聚感染，民众出门在外要脱口罩已经很紧张了，旁边还有人在大咳嗽，没有戴口罩，吓到弃餐不吃了。摊商的管理我们有合约的规定，那摊商并不是我们的员工，他没有戴口罩应该只是一时疏忽，依照南投县政府卫生局来的方式来做裁处。如果摊商屡劝不听，那我们会以解约的方式来告诫。民众痛批是防疫破口，拿照片爆料，清境农场也立刻调查商圈。热食区的阳性摊商坦诚自己忘戴口罩，妻子也拿下口罩跟他讲话。不晓得什么时候被那客人拍到，我们也不晓得啦。不是故意的啦，我们都有戴口罩，整天都有在戴啦。他说有咳嗽，但是乱讲的，根本没有，他只是讲电话没有挂上去而已。以后不会注意啊。中秋连假，清境周边订房90%满，但是禁考令已经影响到一些民众出游意愿，又被爆料摊商不戴罩，担心人潮又减少。清境农场表示，督导不周，会再加强巡视。没戴口罩的摊商也依法函送了南投卫生局裁处。如果再有摊商不戴口罩服务客人，将禁予解约。严守防疫，要让民众出游安心。东森新闻魏永新在南投采访报道。